祖母的老宅在连绵阴雨里静了整整7天。我踩着吱呀作响的木楼梯上2楼时，霉味混着潮湿的空气从雕花窗棂钻进来，在鼻尖缠绕成黏腻的蛛网。樟木箱被撬开的瞬间，一股类似陈年血渍的腥气扑面而来。底层那盘磁带像块进了水的脏抹布，蜷缩在褪色的红绸布里。磁带外壳是那种最普通的黑色塑料，边角已经被岁月啃噬得有些发毛，上面覆盖着一层厚厚的灰尘，仿佛是时间留下的枷锁。我用手指轻轻拂去灰尘，才勉强看清那行模糊的字迹。1987年7月14日，这个日期像一根细针，猝不及防地刺进我的脑海。我隐约记得，小时候祖母总在这一天闭门不出，家里也从不点灯，当时只当是老辈的什么忌讳。现在想来，或许和这盘磁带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旁边的录音机更是古老的，像是从博物馆里跑出来的，棕色的外壳上布满了细密的划痕，几个按键松动的，仿佛随时会掉下来。我把磁带小心翼翼地塞进录音机，手指因为紧张而微微颤抖。按下播放键的那一刻，齿轮转动的声音在寂静的房间里显得格外刺耳，就像有人在用钝指甲一下一下地刮擦着玻璃，每一声都让我的心跟着揪紧。起初，录音机里只有一片嘈杂的白噪音，像是远处传来的海浪声，又像是无数只虫子在耳边嗡嗡作响。我有些不耐烦地用手指敲打着桌面，目光不经意间扫过窗外，天空依旧是那种沉闷的铅灰色，乌云低的仿佛要压到屋顶上，让人心里莫名的压抑。就在这时，那片白噪音里突然飘出一段微弱的哼唱声，那声音轻飘飘的，像是从很远的地方传来，又像是近在咫尺，缠绕在我的耳窝里，挥之不去。是夜来香，这首原本甜美的老歌，此刻却被唱得面目全非，每个转音都被硬生生地拧成了哭腔，带着一种说不出的诡异和凄凉，听得我浑身发冷，鸡皮疙瘩掉了一地。滋啦，台灯突然发出一声刺耳的响声，灯泡爆了个小小的火花，原本暖黄的光晕瞬间缩成了一个微弱的豆点，房间里的光线一下子变得昏暗起来。我后颈的汗毛像是被什么东西惊扰了一样，根根竖起。空调不知什么时候已经停了机，那阵熟悉的嗡鸣消失后，房间里安静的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。突然，身后传来一阵布料摩擦的窸窣声，像是有人穿着厚重的衣服在走动。我猛地转过身，动作太急，不小心撞翻了身后的木凳，木凳掉在地板上，发出哐当一声巨响，凳脚在地板上划出一道长长的弧线。而就在这时，我惊讶地发现，那道弧线的轨迹竟然和磁带里女人换气的节奏完美重合。我的心一下子提到了嗓子眼，一股寒意从脚底直冲头顶。镜子，一个男人低沉而沙哑的声音裹着浓浓的电流声从录音机里钻了出来，那声音像是被砂纸打磨过，粗糙的让人耳朵生疼。我下意识地看向衣柜门上的穿衣镜，那面镜子是祖母特意从老宅搬来的，椭圆形的镜框上嵌着精美的缠枝莲纹，只是边缘总像是蒙着一层灰，无论怎么擦都擦不干净。磁带里男人的呼吸声越来越沉重，每一次吸气都像是在挣扎，每一次呼气都带着一股浓浓的铁锈味，仿佛有人把脸紧紧地
贴在录音机的喇叭上，那股潮湿的气息仿佛能穿透机器，弥漫在整个房间里。他的指甲嵌在红木镜框里，男人的话语断断续续，像是在回忆一件极其恐怖的事情。我又一次猛地转头看向那面镜子，镜子里映出我惊恐的脸，可不知怎的，我总觉得自己的影子有些不对劲。他歪着头，嘴角咧开一个诡异的弧度，那绝不是我此刻的表情。就在这时，窗外的雨点突然变得密集起来，噼里啪啦地砸在玻璃上，形成一道道蜿蜒的水痕。那些水痕像是无数道流血的伤口，顺着镜面缓缓往下淌，看得我一阵头晕目眩。凌晨3点17分，我正睡得迷迷糊糊，突然被一阵熟悉的哼唱声惊醒。那是夜来香，是磁带里那个女人的声音。我猛地从床上弹起来，攥着被冷汗浸透的睡衣冲到客厅门口。昏暗的光线下，那台老旧的录音机正静静地放在茶几上，磁带在里面不停地转动着，而且是倒转。透明的带机上沾着几缕乌黑的长发，在微弱的光线下泛着诡异的光泽。我惊恐地看向那面穿衣镜，镜子里的我竟然还维持着睡眠的姿态，双眼紧闭，呼吸平稳。可现实中的我分明瞪着一双布满血丝的眼睛，心脏在胸腔里疯狂地跳动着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我在做梦，还是镜子里的那个我才是真实的？第二天一早，我就匆匆赶到了村口。卖杂货的王伯是村里的老资格，对村里的陈年旧事知道的最多。我把自己的经历一五一十地告诉了他，希望能从他那里得到一些线索。小陈啊，你祖母的那宅子在民国的时候是家妓院啊。王伯用袖口擦了擦鼻梁上的老花镜，眼神里带着一丝凝重。你祖母嫁过来那年，3楼的厢房里吊死过一个妓女，听说就是对着一面梳妆镜。王伯突然停了下来，目光落在我手腕上，眼神一下子变得惊恐起来。这印子跟当年那妓女脖子上的勒痕一个形状。我赶紧撸起袖子，只见手腕上不知何时出现了一道淡红色的印记，那印记细细的，像一根无形的麻绳。更让我毛骨悚然的是，这道印记在皮肤上游走的轨迹，竟然和磁带里女人哼唱的旋律线条惊人的一致。王伯告诉我，当年处理那个妓女后事的仵作，没过多久就疯了。疯了之后，他总是念叨着，说那个女人的指甲缝里全是镜子的碎片，好像是在临死前拼命抓挠镜子一样。而那个最后见过他的恩客，在事发后的那个暴雨夜就凭空消失了，再也没有人见过他。接下来的几天，磁带变得越来越诡异，它会自己自动跳转曲目，有时候是欢快的戏曲，有时候是凄厉的哭嚎。到了第7段录音，女人的笑声突然变得尖利起来，像是指甲刮过玻璃，刺耳的让人捂住耳朵。笑声中还混杂着玻璃破碎的脆响，哗啦一声，听得人心里发慌。我心里有种不好的预感，赶紧冲进房间。果然，那面穿衣镜的角落裂开了一道蛛网状的缝，裂缝里渗出暗红色的液体，像血一样，在镜面上缓缓晕开，形成一朵妖艳而诡异的花。就在我惊魂未定的时候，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是殡仪馆发来的短信，说祖母的骨灰盒出现了异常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
赶紧打车赶往殡仪馆。到了殡仪馆，工作人员把我带到存放骨灰盒的房间。我一眼就看到祖母那个紫檀木的骨灰盒上布满了密密麻麻的抓痕，像是被什么东西用指甲抠过一样。工作人员脸色苍白地告诉我，昨夜监控拍到骨灰盒的盖子自己弹开了，里面的骨灰竟然堆成了镜子的形状。我的大脑一片空白，祖母和这件事到底有什么关系？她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回老宅的路上，我坐在出租车里，脑子里乱成一团麻。突然，出租车的收音机里传来了那首熟悉的《夜来香》，还是那个女人诡异的哼唱版本。我惊讶地看向司机，他是个20出头的小伙子。听到这歌声，他挠了挠后脑勺，一脸困惑地说：“奇怪，这盘磁带明明是我过世奶奶的，怎么会突然播放这个？”我盯着他胸前的工作证，照片里的年轻人笑得阳光灿烂，露出2颗可爱的虎牙。可此刻，他的嘴角却僵硬地咧到耳根，脸上没有任何表情，眼神空洞的吓人。我吓得赶紧让他停车，付了钱就匆匆跑回了家。当天晚上，磁带又出事了，他自己从录音机里吐了出来，还带出一节带血的磁带，那血是暗红色的，已经干涸了，却依然散发着一股淡淡的腥气。我找来一把镊子，小心翼翼地夹起那节磁带，对着灯光仔细看。这一看，我差点把镊子掉在地上。那血渍在透明的待机上形成的图案，竟然是老宅的平面图，而且3楼最东侧的房间被红墨水圈了起来。那个房间曾是祖母的卧室，现在堆满了她的遗物。我的心狂跳起来，那里一定藏着什么秘密。我拿着手电筒，立刻赶到老宅，直奔3楼最东侧的房间。房间里堆满了杂物，灰尘厚的能没过脚踝。我忍着呛人的灰尘，在房间里仔细搜寻着。按照磁带平面图的指引，我在房间的一个角落蹲下来，用手敲了敲地板，果然有空洞的声音。我找来一把锤子，费了好大的劲才把那块地板撬开。地板下，一个生锈的铜盒静静地躺在那里。就在我拿起铜盒的瞬间，口袋里的录音机突然自己响了起来，播放的是倒放的《夜来香》。那旋律被倒过来之后，变得极其刺耳，像是无数只指甲在刮擦耳膜，让我头痛欲裂。我强忍着不适，打开了那个铜盒。铜盒里放着一张泛黄的照片，我用手电筒照着照片，光线昏暗，照片泛着青灰色。照片上，一个穿旗袍的女人站在穿衣镜前，她的背影窈窕，可镜中的倒影却让我浑身冰凉。镜中女人的脖颈上缠着一根麻绳，脸色青紫，表情痛苦狰狞。而在她身后，站着一个模糊的男人身影，虽然看不清脸，但那侧脸的轮廓竟然和我有7分相似。7月14，替我。磁带里突然传出这样一句话，声音凄厉而绝望，紧接着就是指甲刮擦金属的锐响，那声音尖锐的仿佛能刺穿人的心脏。我感觉手心一阵刺痛，低头一看，发现自己的指甲不知何时变得乌黑尖利，深深抠进了掌心，鲜血顺着指缝流了出来。我惊恐地看向那面穿衣镜，镜子里的女人缓缓转过身，她的脸苍白如纸，眼睛空洞无神，
嘴角却带着一丝诡异的微笑。他旗袍的下摆沾着暗红色的血迹，那些血迹正顺着镜框滴在地板上，形成一颗颗血珠，而那些血珠滴落的频率，竟然和磁带转动的频率完美同步。录音机突然开始冒烟，一股焦糊味弥漫开来，磁带在高温中扭曲变形，变成一个诡异的形状。我知道自己不能再待在这里了，转身想逃，可就在我转身的那一刻，我看到镜子里出现了无数个穿着旗袍的女人，她们的脸都模糊不清，唯有嘴角那抹诡异的笑容，和磁带里的哼唱声一样，黏腻冰冷。我被困住了，无论往哪个方向跑，都能在镜子里看到她们的身影。那首夜来香的哼唱声越来越响，充斥着我的耳朵。我的意识开始模糊，身体也变得越来越沉重。我知道，我可能永远也离不开这里了。我将成为他们中的一员，被困在这面镜子里，被困在这盘旧磁带的诅咒里，直到下一个受害者的出现。瓷砖缝里渗出的水痕在灯光下泛着油亮的光。我蹲下来用纸巾擦拭，指尖触到的地方却传来刺骨的凉意。这是搬进这套老旧公寓的第二天，浴室总弥漫着一股潮湿的铁锈味，就像有人把钝掉的刀片泡在了水里。墙皮已经开始剥落，露出里面暗黄色的水泥。靠近天花板的地方有片水渍，形状像只摊开的手掌，指缝间还隐约能看见淡红色的模糊印记。镜子边缘的那串东西就是这时闯入视线的。起初以为是前租客没清理干净的污渍，淡红色的印记歪歪扭扭趴在镜面和瓷砖衔接的地方，像小孩子用指甲抠出来的划痕。我用沐浴露擦了3遍，泡沫冲尽后，那痕迹反而更清晰了些，隐约能看出是6个字符，只是被水汽氤氲的模糊不清。瓷砖上的霉斑在灯光下微微发亮，像是无数细小的眼睛在暗处窥视，估计是哪家小孩的恶作剧。我对着镜子扯了扯嘴角，镜面映出的人眼下有淡淡的青黑。为了省房租，这套位于顶楼的老公寓确实便宜的离谱。中介只说上一任租客走得急，没来得及细问原因。客厅的木地板踩上去会发出咯吱的呻吟，尤其是在深夜，总让人怀疑楼下是不是有人在偷听。深夜12点的闹钟准时响起时，我正对着电脑赶设计稿，屏幕右下角的时间跳动的瞬间，浴室突然传来滴答声，像是水龙头没关紧。那声音很有规律，1秒1次，敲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。我抓起浴巾裹在身上，赤脚踩过客厅地板时，听见自己的脚步声在空荡的房间里格外突兀，回音撞在墙壁上又弹回来，像是有人跟在身后。浴室门把手上挂着的蓝色浴帘不知何时被扯到了一边，挂钩在金属杆上摩擦的声音还没消失。镜中的我头发凌乱，睡衣领口歪着，可视线却不由自主地粘在那些字符上，它们竟然变成了清晰的荧光红。72 0点，秒数跳动的声音在寂静里被无限放大，像是有人用指甲在玻璃上轻轻刮擦。我伸手去触碰镜面，冰凉的触感顺着指尖爬上来，像有条蛇钻进了皮肤。镜中的数字突然跳了一下，变成71比59、58。镜面的雾气越来越浓，在数字周围凝成细小的水珠，顺着玻璃往下滑，
留下蜿蜒的水痕，像一道道干涸的泪痕。神经病！我对着镜子里的自己骂了句，转身想走时，却发现浴帘正缓缓往回移动，挂钩摩擦金属感的声音在此时听来格外刺耳，像是有人在身后拉动帘子。猛地回头，浴帘已经恢复原位，蓝色的布料上印着的白色海浪图案，在昏暗的光线下像翻涌的泡沫。回到卧室后，电脑屏幕突然黑了，重启时，设计软件里的文件全都变成了乱码，背景色自动换成了血红色，那些乱码扭曲缠绕，像是无数细小的血管在屏幕上跳动。我盯着屏幕上闪烁的光标，总觉得那红光和镜子里的数字是同一种颜色，甚至连跳动的频率都一模一样。指尖在键盘上悬停了许久，最终还是按了关机键。黑暗瞬间吞噬了整个房间。躺在床上时，总觉得天花板在晃动，借着窗外透进来的月光，能看见墙皮剥落的地方露出黑色的缝隙，像是有什么东西正从里面往外张望。枕头底下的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屏幕亮起时显示着未知号码，接通后却只有电流的滋滋声，夹杂着若有若无的叹息，像女人的声音，又像是风声。第二天醒来时，窗帘缝里漏进来的阳光已经斜斜地滑到地板中央。客厅茶几上放着昨晚没吃完的草莓，此刻表皮却长满了灰绿色的霉斑，像被人撒了一把发霉的茶叶。那些霉斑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蔓延，覆盖了整个草莓，甚至爬到了白色的瓷盘上，留下难看的污渍。什么鬼东西？我捏着鼻子把草莓丢进垃圾桶，金属桶壁发出沉闷的撞击声。弯腰系鞋带时，眼角瞥见卧室地板的裂缝里渗出暗红色的液体，像极了凝固的血。那液体顺着木纹蔓延，在阳光下泛着诡异的光泽，凑近了闻，能嗅到淡淡的铁锈味，和浴室里的气味如出一辙。我找了块抹布拼命擦拭，可那液体像是渗进了木头深处，越擦反而扩散得越快。木地板的缝隙里还藏着些黑色的碎屑，不知道是灰尘还是别的什么。用指甲抠出来时，发现它们竟然是潮湿的，粘在指尖甩不掉。楼下传来收废品三轮车的铃铛声，清脆的响声划破了清晨的宁静。我抓起钱包冲下楼，楼道里的声控灯接触不良，每走2步就闪烁一下，把影子拉得忽长忽短。3楼的楼梯转角处堆着些废弃的家具，一张破旧的梳妆台镜子对着楼梯口。路过时我飞快地瞥了一眼，镜中似乎有个模糊的人影一闪而过。中介公司的玻璃门擦得锃亮，穿西装的男人正对着电脑打哈欠，桌上的咖啡杯底结着褐色的垢。看到我进来，他立刻堆起职业化的笑，眼角的皱纹挤在一起。林先生，有什么能帮您？我想问问，我租的那套房子，上一任租客是怎么回事？男人敲键盘的手指顿了顿，眼神飘向窗外。街对面的早餐摊正冒着热气，就是正常退租啊，合同到期就走了。他的食指在桌面上轻轻敲击着，节奏慌乱，像是在掩饰什么。可我家地板在渗水，镜子上还有奇怪的数字。他突然站起来，椅子腿在地板上划出刺耳的声音，声音压低了些，带着一丝不耐烦。您要是不满意，可以换房，但租金不退。
他的领带歪在一边，衬衫领口沾着点油渍，眼神躲闪着，不敢与我对视。走出中介公司时，卖早点的阿姨正收拾着油腻的摊子，铁锅里的油还在冒着热气，她用抹布擦着溅出来的油星，动作有些迟缓。我买了2个肉包，塑料袋在手里发出窸窣的声响，试探着问阿姨，知道顶楼那套房子吗？她的手猛地一抖，油锅里的油溅出来，烫红了手背。她慌忙用冷水冲着手，声音带着颤音，那房子晦气得很，前阵子有个女的在里面割腕，血把浴缸都染红了。警察来的时候，人早就凉透了。她的嘴唇发白，眼神惊恐地瞟向公寓楼的方向。我的喉咙突然发紧，咬下去的肉包在嘴里变得又干又硬，像是在嚼纸。什么时候的事？大概半个月前吧。听说他刚住进去3天。阿姨把用过的纸巾扔进垃圾桶，动作飞快，像是怕沾染上什么晦气。那天晚上救护车来了好久，抬出来的时候白布都被血浸透了。3天，镜子上的倒计时是72小时。肉包的热气模糊了眼镜片，我摘下眼镜擦着，镜片上的雾气和浴室镜子上的如出一辙。回到公寓时，我在楼下便利店买了最大卷的黑色胶带。老板娘用奇怪的眼神打量着我，结账时慢悠悠地说：“小伙子，那顶楼的房子可住不得啊。”她的指甲涂着剥落的红色指甲油，指节有些粗大。怎么了？前阵子半夜总听到有人哭，后来就没声了。她扫着码，扫描仪发出滴滴的声响。住那房子的人都没超过1个星期。浴室里的镜子泛着冷光，数字已经变成60:13:47，红光比昨晚更亮了些，像是烧红的烙铁。我把胶带一圈圈粘在镜面上，直到整个镜面都被裹得严严实实，才后退2步喘着气。胶带边缘还在微微颤动，像是下面有什么东西在挣扎。那天晚上，我把沙发搬到卧室门口堵着，沙发腿在地板上留下深深的划痕，抱着笔记本电脑缩在床上，屏幕亮着微弱的光，照亮了房间的一角。凌晨2点17分时，客厅突然传来刺啦的声响，像是布料被撕扯的声音，尖锐刺耳。我握紧枕边的水果刀，冷汗顺着后背往下淌，浸湿了睡衣。那声音持续了几分钟，然后是胶带落地的声音，啪嗒一声，在寂静里格外清晰。我死死盯着卧室门，门缝里透进来的光线忽明忽暗，像是有人在客厅里走动。声音停了，又过了10分钟，浴室方向传来水滴声，一下又一下，敲在瓷砖上格外清晰。那声音越来越密集，最后变成了水流的哗哗声，像是有人打开了浴缸的水龙头。天亮后，我颤抖着撕掉镜子上的胶带，那些红色的数字赫然变成了48、0点，血一样的颜色顺着镜面往下流，在底部积成小小的水洼，倒映着天花板上的吊灯，像只浑浊的眼睛。镜面上还残留着胶带的胶痕，和血水混在一起，形成奇怪的图案。我找来报纸，想再次遮住镜子，却发现报纸刚贴上去就变得潮湿，油墨晕开，字里行间渗出红色的印记，像是在纸上流血。浴室的瓷砖缝里
冒出更多的霉斑，黑色的，带着绒毛，蔓延的速度惊人，很快就爬满了半面墙。倒计时变成48小时的那天下午，我请了假在家，坐在沙发上翻手机时，发现通讯录里多了个没有名字的号码，数字排列得很奇怪，像是刻意凑成了724824。通话记录显示在凌晨3点有过一次1分钟的通话，可我完全不记得接过电话。手机屏幕在阳光下泛着冷光，那个号码像是一道疤痕，刻在列表里。点开那个号码回拨过去，听筒里传来一阵刺耳的电流声，夹杂着女人若有若无的哭声。那哭声很轻，像是隔着厚厚的墙壁，又像是贴在耳边，带着冰冷的气息。我猛地挂断电话，手机屏幕突然弹出一张照片，那是浴室镜子的特写，胶带被撕开一个大洞，里面的数字正清清楚楚地对着镜头，而照片的拍摄角度像是有人站在我身后拍的。照片的角落还能看到我的肩膀，穿着灰色的睡衣。我猛地回头，客厅空无一人，窗帘被风吹得扬起一角，窗外的阳光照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晃动的光斑。茶几上的玻璃杯里，水的表面浮着一层细密的气泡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水底呼吸。下午5点，楼下的广场舞音乐准时响起，最炫民族风的旋律震得窗户嗡嗡作响。我把所有的灯都打开，房间里亮得刺眼，却驱散不了心底的寒意。开始翻箱倒柜地找东西，想看看这房子里还藏着什么秘密。衣柜里的樟脑丸已经挥发得差不多了，只剩下干瘪的壳。在衣柜最底层的旧箱子里，发现了一本硬壳笔记本，封面是褪色的向日葵图案，边角已经磨损，露出里面的纸板。第一页的字迹娟秀，2024年3月17日，搬进新家的第一天。浴室镜子真干净，阳光从窗户照进来，能看到灰尘在光柱里跳舞。房东说这房子很久没人住了，可我总觉得有人动过我的东西。纸页边缘有些泛黄，带着淡淡的霉味。往后翻了几页，内容都是些日常琐事。3月18日，今天买了盆绿萝放在窗台，希望它能活久点。楼下的阿姨很热情，送了我一把青菜，说这楼里的阳光养植物最好。字迹工整，带着对新生活的期待。直到某一页，字迹突然变得潦草，墨水晕开了好几处。3月19日，镜子上有数字7200，它在动，我擦了好久都擦不掉，用布盖起来。晚上却发现布掉在了地上，冰箱里的牛奶好像变质了，有股铁锈味。3月20日，冰箱里的牛奶变成了绿色，地板在流血。我不敢告诉别人，中介说我大惊小怪，可那些血渍擦不掉。昨晚听到有人在哭，好像是从浴室里传来的。绿萝的叶子黄了一半，根须从盆底钻出来，缠在一起像团乱麻。纸页上有几滴褐色的污渍，像是干涸的血迹。3月21日，倒计时还有24小时。他在镜子里对我笑，我的动作和他一模一样，可他的眼神不对，像是在看一个猎物。楼下的广场舞音乐好吵，吵得我头疼。我把所有的镜子都砸了，可碎片里还是能看到它。字迹越来越乱，笔画重叠在一起，几乎辨认不清。最后一页
只有一行字，用暗红色的液体写得歪歪扭扭，几乎要划破纸页。他在模仿你，他要出来了。那液体已经渗透了纸背，摸上去硬硬的，带着粘稠的质感。纸页的边缘还有几个深深的指痕，像是写字的人当时用了极大的力气。笔记本从手里滑落在地，发出沉闷的响声。我盯着那行血字，突然想起昨晚在镜子里看到的自己，嘴角好像确实比平时咧得更开了些，眼角的纹路也更深，带着一种不属于我的笑意。衣柜里的衣服不知何时掉在了地上，堆成一团，像是有人在里面待过。倒计时剩下24小时的时候，我把所有的镜子都用报纸盖了起来，包括手机屏幕和电脑屏幕。可当我坐在客厅看电视时，屏幕里突然映出浴室的方向，镜子上的报纸已经被扯掉，数字变成刺眼的24点。电视里正在播放的综艺节目，声音突然变成了倒放，嘉宾的笑声扭曲成诡异的尖叫。我冲过去想再次遮住镜子，脚却像被定在原地。地板下传来咚咚的敲击声，像是有人在楼下用锤子砸天花板。镜中的我穿着和现实中一样的灰色卫衣，头发凌乱地贴在额头上，可嘴角却向上弯起诡异的弧度，眼睛里布满血丝，红得吓人。你是谁？我对着镜子嘶吼，声音在浴室里回荡，撞在墙壁上又弹回来，变成好几个重叠的声音，像是有无数人在模仿我。镜中的人没有回答，只是慢慢抬起手，对着我做了个割腕的动作。他的手腕上有一道清晰的疤痕，和我前几年不小心被玻璃划伤的位置一模一样。他的指甲缝里还残留着暗红色的污垢，像是干涸的血。那天晚上，我把所有能找到的尖锐物品都扔进了楼下的垃圾桶，水果刀、剪刀，甚至是剃须刀，一股脑全扔了进去。垃圾桶发出沉重的撞击声。躺在床上时，总觉得天花板在往下滴水，一滴一滴落在脸上，冰凉的。伸手一摸，指尖沾到的却是粘稠的液体，带着铁锈般的腥气。黑暗中，我能感觉到有什么东西正从天花板的裂缝里渗下来，滴在枕头上，晕开一小片深色的印记。我打开手机的手电筒，照向天花板，裂缝比白天更宽了，里面黑漆漆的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蠕动。水滴还在不断落下，落在手背上，缓慢地划过皮肤，留下冰凉的痕迹。墙壁上的壁纸开始卷曲，露出后面灰色的水泥，上面有模糊的抓痕，像是有人用指甲抠过。倒计时剩下最后1小时时，我听到浴室传来玻璃破碎的声音，哗啦一声，尖锐刺耳。冲过去一看，镜子裂成了无数碎片，每块碎片里都映出我的脸，每个脸上都带着那个诡异的微笑。数字在所有碎片里同时跳动，0点59分58秒。碎片边缘闪着寒光，像是无数把小刀子对着我。门锁突然咔嗒一声自动锁死，我疯狂地转动把手，却怎么也打不开。金属的冰冷顺着指尖传来，把手在手里不断转动，发出徒劳的空响。门缝里渗进黑色的雾气，带着浓烈的霉味，渐渐弥漫了整个浴室。碎片中的倒影们开始同步抬起手，对着自己的手腕做出切割的动作，他们的表情越来越狰狞。
笑容咧到耳根，露出森白的牙齿。我想后退，可身体却不听使唤，手臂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控制着，缓缓抬起，指尖朝着手腕的方向移动。剧痛是从手腕传来的，像是被冰锥狠狠刺进皮肤，冰冷的触感瞬间蔓延全身，血液涌出来，温热的，带着腥甜的气息。我低头看去，鲜血正顺着指尖往下滴，在地板上汇成小小的溪流，与瓷砖缝里渗出的液体融为一体。视线渐渐模糊时，我看到所有碎片中的数字同时变成0点，红光瞬间熄灭，浴室陷入一片漆黑。再次醒来时，我躺在灌满水的浴缸里，温水已经被染成了深红色，水面漂浮着细小的泡沫，粘在脸颊上，带着粘稠的触感。手腕上的伤口不再流血，只留下浅浅的疤痕，和镜中人的一模一样。浴缸边缘的瓷砖上，霉斑已经长成了黑色的绒毛，轻轻晃动着，像是在呼吸。抬头看向对面的镜子，上面清晰地显示着72 0点。镜中的我缓缓抬起手，指尖划过手腕上的疤痕，动作轻柔，带着一种诡异的温柔。他对着我露出了微笑，和我现在的表情一模一样，却又完全不同。窗外传来搬家公司的卡车声，夹杂着年轻女孩的笑声，清脆的像玻璃珠落在地上。我趴在浴缸边缘，看着水面上自己的倒影，脸色苍白，嘴唇干裂，眼角还残留着未干的泪痕，手腕上的疤痕在水中微微颤动，像条苏醒的蚯蚓。浴室门被轻轻推开，冷风灌进来，吹动了挂在墙上的蓝色浴帘。新租客是个扎着马尾辫的女孩，穿着黄色连衣裙，手里抱着一盆绿萝，叶子上还挂着水珠。她看到浴缸里的我，脸上的笑容僵住了，眼神里充满惊恐。你是谁？我张了张嘴，却发不出任何声音，喉咙里像是堵着一团湿棉花，只能发出呵呵的气音。水面开始剧烈晃动，倒映出的女孩身后站着一个穿着灰色卫衣的人影，正对着她露出诡异的微笑。女孩尖叫着后退，手里的绿萝摔在地上，泥土洒了一地。她转身想跑，却被地上的藤蔓缠住了脚踝。那些从盆底钻出来的根须，不知何时长得又粗又长，像蛇一样紧紧缠绕着她的小腿。救命！她的呼救声在楼道里回荡，可楼下的搬家声和卡车引擎声掩盖了一切。我眼睁睁看着她被藤蔓拖向浴室，拖向那面显示着72 0点的镜子。镜中的我缓缓抬起手，对着女孩做出欢迎的手势。那些破碎的镜片不知何时已经复原，镜面光滑的像从未被打碎过。女孩的哭喊声越来越近，她的黄色连衣裙在灰暗的浴室里格外刺眼，像一朵即将被吞噬的向日葵。藤蔓将她吊在半空中，离镜面只有几厘米的距离，她的马尾便散开了，头发垂下来，遮住了脸。镜中的数字开始疯狂跳动，红光映在她苍白的脸上，像涂了一层血。她在模仿你，她要出来了。我突然想起笔记本上的那句话，喉咙里的棉花似乎消失了，声音嘶哑的像是生锈的铁片在摩擦。女孩猛地抬起头，我看到她的眼睛里布满血丝，
嘴角向上弯起诡异的弧度，和镜中的我一模一样。他的手腕上不知何时多了一道浅浅的疤痕，正在渗出细小的血珠。藤蔓突然松开，他重重地摔在浴缸边缘，溅起的水花打湿了镜面，数字变成了71:59、57，红光比之前更亮，几乎要灼伤人的眼睛。女孩爬起来，跌跌撞撞地扑向镜子，用手抚摸着那些数字，像是在触摸稀世珍宝。原来你在这里，她对着镜子里的自己说，声音轻柔得像梦呓。镜中的人影也在说话，嘴唇开合的幅度和她完全一致，可我却听不到任何声音，只能看到那些无声的口型在红光中扭曲。楼下的卡车发动了，引擎的轰鸣声渐渐远去。女孩转过身，对着浴缸里的我露出微笑。她的手里不知何时多了一把锋利的刀片，反射着镜中的红光。轮到你了，她说。我想挣扎，可身体却被浴缸里的水牢牢吸住。那些红色的液体变得粘稠，像胶水一样粘住了四肢。水面上漂浮的泡沫聚在一起，形成了一张模糊的脸，正在对着我微笑。女孩一步步走近，刀片在灯光下闪烁着寒光。她的脚步很轻，踩在湿漉漉的瓷砖上，没有发出任何声音。我看到她手腕上的疤痕在流血，滴落在地板上，与那些暗红色的液体融为一体，顺着瓷砖缝流进墙壁深处。镜中的数字变成了71:59:00，秒数跳动的声音越来越响，像是无数只钟表在同时走动。女孩举起刀片，对着我的手腕轻轻划下，剧痛再次袭来。可这次我没有闭上眼睛，我看着鲜血涌出来，染红了浴缸里的水，看着女孩的脸在红雾中渐渐变得模糊，看着镜中的自己露出满意的微笑。当意识彻底沉入黑暗时，我听到了新的倒计时开始的声音，清脆而冰冷，在无数面镜子里同时响起。